希望大家有料出席了啊，各省的啊，谁讲？他们讲我们刘氏做事最有效率的嘛，选举委会立刻出来呀，那个系的全部都研究立刻也出来呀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还有其他的吗？还有其他的吗？大家有什么要讲的吗？要问的吗？如果没有，我就把麦交给我们的我们的署理会长九成组长。好，谢谢各位啊，我们就宣布我们闭会了啊，谢谢大家。